12月24日是我跟安迪哥结婚30周年。我没有想到安迪哥没有办法跟我过结婚30周年。其实他在昏迷的这段时间，我一直跟他说 ：“Honey， 你要加油，我们结婚30周年要到了，你要赶快醒来，你要赶快醒来。”我真的很不舍。所以我决定在12月24日那一天帮安迪哥办告别式，我想这个意义也是比较深远。那一天呢，我想我们三个人都各自写了一首歌要送给他。其实我们一开始大家在爸爸昏迷这段时间真的都很难熬，然后也想要多为爸爸看可不可以做一些什么，然后我跟迪迪也有讨论说要一起帮爸爸写歌，但是我跟迪迪的风格真的差太多了，所以后来我们就是大家各自写了一首，风格不一样，但是都有自己想要对爸爸说的话。对，所以我爸爸应该会开心。安迪哥走的那一天，我自己也写了一首歌的歌词，然后我请陈国华老师帮我谱曲，然后陈国华老师在2个小时之内就把曲谱好拿给我。啊，太好听了。告别式就是三个人都会唱歌，然后有没有其他艺人朋友想到来就是唱歌？应该有吧，我想有很多安迪的好朋友还有演艺界还有他的粉丝可能都会很想来参加他的告别式。我想说，如果只要想要来参加安迪哥的告别式都可以，因为我想安迪哥应该也会很高兴，因为他生平就是一个热爱表演热爱舞台，他都是一个上台一条龙下台一条虫的人，所以我想那一天如果有很多好朋友来看他，有很多粉丝来看他，我想他应该会很开心。地点是在第二殡仪馆的至臻一厅。早上时间？是下午2点。